好，那另外想请教钟麟哥哈，我们今天讲了两个这个全球股市的黑天鹅，一个是美国的晶片战，应该说两把火了，一把火是呢美国对于这个晶片战火上加油，另外一把火呢是俄乌又开始开战了哦、喔。这几天呢好多轰炸来轰炸去的消息哈，会不会造成美国的 CPI 真的只有升没有降的压力呢？最近这三天变化，跟大家来做一个简单的。推演，明君刚讲美国，我觉得优先倒霉的应该是欧洲。对，欧洲最惨，欧洲应该是熊衰。对，那事件是这样的，这是10月8号的时候，就是这个是克里米亚半岛，对啊，黑海上面的珍珠。然后呢，它这边有一个桥啊，有一个桥，就是连接什么？连接克里米亚跟那个俄罗斯本土的一个桥。10月8号的时候被炸掉，那被炸掉，那为什么被炸掉？其实这个地方其实蛮重要的。为什么？因为现在战场不是在乌东吗？对啊。那这种在乌东的地方的话，其实乌东啊这边，像比如说这边什么赫松啊，那个阿兵哥要从那边过来就对了。应该说补给啊，补给。对，三军未动，粮草先行，所以呢补给是非常重要的。也就是这个地方在作战，那补给。补给从哪边补给？就是从这个铁路啦，就是俄罗斯本土从把物资运过去，然后呢，然后从这边补给。对，那这个地方被炸掉代表什么？代表说，我的乌克兰这个地方我要反攻的话，就是我要先切断你的补给嘛。对，那切断你的补给的话，就这个地方，你看，它就被卡掉了。那被卡掉的话，其实就这个之前是这样，现在就变这样。对，被这样，当然被炸掉，马上怎么样？马上启动工兵，啊、工兵赶快把桥弄起来。因为如果说这个桥断掉的话，说真的，其实就这里啦。如果说完全桥断的话，它还可以守差不多2个月左右了，因为它本身因为这个常在打仗嘛，对，所以一个月的那个能源，然后2个月的粮食，但是你不能这个补给线是完全不能断的，所以呢，发动工兵马上修，那马上修的话，10个小时就修好了，10个小时修好，所以现在的状况怎么样？现在状况就是。已经怎么样？已经它铁路可以通了。然后呢，一些小客车啊，什么小货车，基本上通车咯。对，已经可以通了。可是乌克兰这个动作，我想必普丁应该吞不下去吧？当然啦，一定是没送的。对啊，为什么？因为你打我，我也要打你嘛。对。那打你的话，就这个10月10号的时候，10月10号我们国庆日的时候，对我们这边总统在讲，然后呢，他们这边在放射飞弹。对。那射飞弹，但就是这也是突然的。为什么突然？因为像这个是英国 BBC 的记者，他那时候还在做转播呢，做连线呢，结果呢连线连到一半，你看画面上面，对，怎么耐帮了，对，怎么还往后一看，对，他往后回头看了一下，发生什么事情，结果哎呦，赶快跑掉，空袭。赶快跑！那除了这个以外还有什么？还有就是小女孩啊，小女孩在那个抖音啊，在那边拍片。那拍片的话，好像也发生说好像不太对劲，因为天空中怎么样？天空中有橘色的火光飞过去。那橘色火光飞过去的话，那没希望嘛，一点什么，可能就空袭了嘛。对对，也就是就这个部分的话，其实普丁因为那个克里米亚大桥被炸了，所以他有怎么样？他有展开反击，甚至于像三星这个驻乌克兰总部这个地方怎么样？也被炸掉了。对，那被炸掉。如果说我们这样看的话，就是以媒体来讲，差不多射的75颗，有40几颗被拦下，对不对？我们这样看起来好像是乱炸一通，你都乱炸，对不对？对啊，他没有乱炸哦，你不要想说普丁他是有计划性的炸，对，你不要想说普丁这么乱炸哦，而且自从克里米亚大桥断了之后啊，俄罗斯有一艘最大的潜舰，之前美国一直在侦测，现在那艘潜舰不见，美国找不到那艘潜舰，不知道跑去哪里了，但不知道跑去哪里的话，这个地方就是后面可能一个伏笔，但是如果说我们就这个。那个普丁没有乱炸部分来看的话，今天乌克兰有讲哦，他说什么？就是他把那个受攻击的那个地图列出啊，画了一个地图，对，画了一个地图，就是为什么有一个逻辑在？对，为什么这个地方他打了这几个地方？那打了这个地方，乌克兰能源部说什么才是重点嘛？好，他说乌克兰能源表示，俄军这一次对能源系统的攻击是整场战争以来最大的一次。对，没错。所以俄罗斯在打什么？他不是乱打，而且为了维持国内供电稳定哦，11日起暂停向欧盟输出电力。哇，欧盟现在已经倒霉了。欧盟，欧盟现在没有天然气，然后呢，现在又没有电，没有电。对，而且现在冬天快到，对不对？对，有多惨？你君小时候一定读过，那个卖火柴的小女孩，小女孩很冷啊。对，那个要用火柴去暖。欧洲的冬天是会冷死人的嘞。那会冷死人的话，现在这个网络上就有时候说什么？网络上就已经说，现在开始有一些诈骗的事情了。为什么？要之前在抢煤嘛。对，因为冬天冷的话，我肯定要烧煤，没有天气我肯定要烧煤。对啊，煤价大，可以要烧一切可以烧的东西，只要可以烧的东西，我就要囤起来。对，像这个，你觉得它是什么？煤矿啊，看起来像煤，对不对？对啊。不好意思，这是酒陶喷黑漆。那个诈骗集团用喷漆啊，喷石头，假装是煤炭拿去卖。对，就是开始有这种事情，所以网络上已经有说什么，就已经有人在警告说，我拍个片给你看，这个东西它是石头，它不是煤，所以你不要上当。如果要买煤的话，请你怎么样？请你比如说面交是比较安全的。对对。除了这个煤以外，还有什么？
希腊抢那个公园修剪树木的树枝，公园修剪下来的树枝竟然会被民众抢购，为什么？对，因为没有东西可以烧啊。对，我要保暖啊，啊保暖的话没东西可以烧，连这个东西都带留。还有什么？还有那个现在那个波兰这边呐、啊欸，他们垃圾减了一半，你知道吗？垃圾减量，为什么？因为很多纸啊，那种纸啊、报纸啊，只要可以烧的垃圾，全部都囤取暖。对，取暖，因为冬天可能会很长嘛。对。那除了这个以外还有什么？你们看到这匹马？对。你不要以为它是赤兔马哦，它是白色的。这匹马基本上现在人家在囤什么？在研究说，哎、欸，这个马粪也可以，马粪可不可以拿来烧？因为它吃草的嘛，对不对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对，所以呢，所以现在欧洲在干嘛？欧洲就是。这些民众在囤能源大作战，因为只要可以烧的，全部都囤起来、嗯。那可以囤起来的话，所以这次倒霉什么？倒霉在欧洲嘛。对，非常感谢钟林哥今天针对了这个俄乌大战最新情势的观察哦。刚才他也讲到，现在啊，这个拜登这边说啊，要来提供乌克兰先进的防空系统。那俄罗斯这边也找援军哦，找白俄罗斯总统呢一起来组成哦，大军来对乌克兰进行反制。如果说俄乌大战真的继续没完没了的话，那美国股市会不会后续的行情呢？大家要值得担忧呢？